新的秩序降临在这世界上。它来自不可追溯的过去，映射无法企及的未来。它赐予知识与启迪，赐予力量与希望，赐予和平，也赐予疯狂。正如预言所说的那样，欲望的火浇落在大地上，罪恶开始啼哭，最后与英雄一起被深深埋藏。晶核残片，失手离开遗迹了，没想到这么顺利。这是守卫，来得正好，刚想拨动下金箍，是古阿特兰的守卫，说是晶核残片的特性。喂，晶核知道了。当然，这是我的秘密。我以为是他们。我就猜到某人会需要我的帮助。我可没叫这人，你自己来的。接电话，快叫中控合。知道了，别这么凶嘛，马上就到。伤害我的队友，魔偶让他粉身碎骨。这里了，我没知道吧？龙，快跑！他怎么敢说我？没得走了，别走！是传说中的龙，你不会害我？别怕，一起上，坐着。本龙，招！断头迎击！来，上场拳，我要的味道。到此为止了。风雷的波旋，就是现在，释放绝技，灭他！前面就是无名村了。你也是第一次执行任务吧？放心，就是几只炼化体，不会有问题的。大家听好了，必须把矿场夺回来，没有魔镜怎么生活，怎么交税？所以啊，必须干掉炼化体。哎，别走啊！是负责人，我们过去吧。Thank you.
谢谢广大。剪辑小逆，拍摄小逆，最后别忘了点赞关注评论收藏投币。